峨眉传奇做自己的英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四川卫视峨眉传奇世界格斗冠军赛仪龙战的比赛现场，我是东尼，我是董江涛。本场比赛是男子93公斤级自由搏击规则的超级战，蓝方选手是来自乌克兰的奥列格，红方选手是来自俄罗斯的米哈伊尔。米哈伊尔身高1.85米，奥列格身高2米，双方有15公分的身高差距啊，但是都是打93公斤。奥列格也是经常参加峨眉传奇的比赛啊，前几场比赛都是以 KO 结束的。是的，而且奥列格最近拿到了 World Combat Games 的91公斤级的冠军。这个比赛呢是一个国际性囊括多种对抗性项目的体育赛事，其中包括奥林匹克项目的定向项目和非定向项目，像剑道啊、武术啊、跆拳道啊、泰拳、摔跤等项目都是融合在这个比赛当中。而且要参加这种比赛，首先你要达到是这个欧洲冠军呐、啊，或者是世界冠军这样的一个级别，才可以有资格参赛。所以这个奥列格呢，拿到这一场比赛的冠军也是实力非凡。是的，奥列格还是在步步压境啊，对手似乎不敢跟奥列格做这种中近距离的互换啊。但是从身高上，我们看奥列格高出对手很多啊。按常理来说，中近距离的动作应该是米哈伊尔的长处，但是因为我们知道，一旦近身之后，奥列格的这个膝盖稍微一抬就能打击到对手的头部。所以今天对米哈伊尔的快速移动的能力啊，考验会很大。对，大块头之间的比赛会有重拳重腿，会有一击致命，但是他这个比赛的动作会相对于缓慢一些，速度可能看起来比较慢。对，所以面对一个这么身高臂展没有优势的这个对手的时候，米哈伊尔真的是像董老师所说的，要加快自己步伐的移动。有序的拳法命中。面对奥列格这么长手臂的拳法攻击啊，米哈伊尔也不敢轻易的绕进去缩短这个对手的攻击距离，因为一旦进去之后，奥列格的袭击会非常轻易的就顶到对手头部，还是很有威胁的。哇，连续的拳法追击，这两名选手站在我们的擂台上，仿佛我们的擂台变小了，几步就把对手压到这个围绳角、围绳边。是的，对于米哈伊尔来说，也不能光退，不能光进，这个进退呀、要是进。双方休息一会儿，回合压哨就开始了对轰。这个奥利格虽然块头比较大，但是他并不是那种很笨重的那种选手，对他的这个组合速度啊，还有频率出的还是比较高的。是的，而且从移动上来说也比较灵活，直接袭击单拳，再来袭，再来拳。这个高个打低个，典型的这个压迫式的进攻，就是中距离拳法，近距离袭，然后分开再来拳法。这个打的对手是没脾气啊！哎呦，这个膝啊！我们虽然从背后看的，这个奥利格几乎是稍微一抬膝盖，就可以。我们看奥利格每一次做膝的这个提膝的动作，都会让米哈伊尔很紧张。对，现在米哈伊尔就是做好自己的防守。不求有功，但求无过。其实，在这个时候是比较明智的。是的。
其实像奥列格这样的选手，真的在擂台上很难为他配一个体型相当对选手。而且明显哇，再次的袭击，一旦贴近之后，马上先出一个膝盖，然后再伺机看有没有出拳的机会。哇，这个意识很好，回滚之后马上追击对手。对，哇哦。中间有几拳是穿过了米哈伊尔的防守的这个手臂。是的，这个拳法的穿透力还是比较强的。所以今天对米哈伊尔的防守啊，也是一个很大的考验。一定要把手这个肩膀一定要紧张起来，不然很容易被对手的膝或者拳法打散了。哎呦，再次袭击。我们这个角度看，米哈伊尔的眼角啊，被打的有一。快红肿了啊！要注意好手臂的防守。其实我相信现在擂台上的每一分每一秒对米哈伊尔来讲都是非常漫长的，对。但作为一个拳手就是这样，你明知道打不过，也要撑到。第三局比赛，奥雷格延续了前两局的打法，中距离拳近身的膝，但是反观米哈伊尔在移动上多了一些侧向的移动。对，米哈伊尔应该是像这个奥列格的侧方式，对，侧方式。避开对方的重拳重腿不说，而且还可以破坏对方这种角度。因为单一的站在原地呢，包括后撤、前进，都不是很好的办法。如果你后撤呢，对手的手臂又长，可以很轻易的打到你。前进的对手的膝法，也很有威胁性。这个时候站在原地呢又不行，只能说做一些侧向的移动，导致这个会让这个奥利格在进攻的时候啊，要先做一步，要把自己的身体姿势调整好，才能再进行发力。这个时候就是正在发动主动进攻的机会了。体现这种巨人的高大威猛啊！是。米哈伊尔还是在不断的调整这个位置，调整距离。我们知道这么大，在试图机会。93公斤级的选手，你出一个动作，消耗身体能量会很大。但是打到第三局，双方啊，并没有出现这种体能上的特别大的一些问题。说的这些问题是包括一些身体的平衡啊，受到影响，包括出拳的动作质量，会有一些变形啊，这些问题在两个选手身上都没有出现。这个平常的这些职业的这个素养和积累啊，功底还是比较深的。对，其实普及一个常识，这种重量级的选手，他这个心脏跟我们正常人这个心脏的体积是差不多的。每分钟的供血量要比这个其他的这个一般体型的选手要多得多，消耗的要多。
对，所以当他做这些剧烈运动的时候，对于这个耗氧量啊什么的都是比较大的，但是同样的心脏来支撑这种大的消耗的时候，就会出现剧烈运动之后